今天要开马上去40店，看2个问题啊。第一个就是这个方向盘啊，回正的时候大概来到这个位置，里面呢是有声音的，它响的声音不大的，看看现在能不能听到，有的，很轻微的一点声音。啊，这里面弹簧的声音呢，我看过有一些网友说这个问题。可能是里面那个油丝的问题吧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这个车门的问题。去店里面看过，上次看的那个店呢，不是现在要去的这个店，不同的店，不同的师傅哈。同样一个问题，可能在这个店解决不了，去另外一个店就能解决了。其实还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这个以前也讲过了，这个大概是在这个位置一个异响的问题，因为它不是老是出现了。过一些有坑的路，它可能过10次只出现6次啊，或者7次这样子，需要去调整，然后又测试又调整测试这样子。上次就是这么弄过，后来问题没解决。那现在再去弄的话，我估计也很难够很准确的找到问题在哪里。这个就不管它了，今天就不理这个了。方向盘底响，对，这里面要回进的时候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车门响。C-50看起来要比 C-5要长那么一点，看起来非常大面积的这种黑色的塑料，像18路一样。非常熟悉的方向盘，它的握感跟马上是一模一样的，这里啊都完全一样。很明显它这个中间这里啊是比C-5要矮很多了，就算坐在中间这个位置啊，也不会那么夸张的说这个双脚要这样抬起来很高。喂，这么大天窗，哦，这里怎么凸出来这么多？熟悉的马自达的味啊！C-5，那这个就高很多了，相对那个C-50来讲。喜欢大天窗的话，还是50啊。没有师傅来问我那个门锁的情况啊，我不知道他搞好没有，他会不会是没发现那个问题？因为我上次去另外一个店搞的时候，他不知道问题在哪里，我说要把手压在那里，然后开门呢，它才会响。我看到我的车停在这里了，可能已经搞好了吧，在这里排队洗车，排队的还有3、4辆车，等到我的话应该也要很久。要不就不要洗车了。是搞好了吗？B柱安全带支架共振已经打油处理。打油处理。安全带。这个异响我没反馈，但这个是有异响的。他听到这个响。内部有思想，这个是怎么处理的？帮你调整了一下。我看看方向盘还有没有响。它会有油丝工作的声音，那肯定是会有一些的。有声音是不正常的。回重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响。啊，暂时没听到，我一会上路再听一下吧，看看这个门的。哎，门还是有问题啊！手放这里一开门，它就会碰到那个锁。
手不搭这里，这样开的话，这样它就不会。其实这个问题没解决啊。老爸，哪个角度？那你坐进去，你的手搭这里开门，听到没有？你说这个？卡的一声，你手没搭在上面呢，它就不会响。你叫二少给他调一下门，对吧？我就说了，他都没来问我，他没发现那个问题，现在又开进去搞了。哇，今天太阳还是贼大，怎么这么多东西在飞哦？就是这种东西，是什么树的？可以了，不知道调到哪里，搞定。不洗车了，洗车还要等很久。这一路回来啊，这个方向盘的声音是没听到了，然后就是这个 B 柱安全带扣这里啊，也没有响声了。这个就是一个惊喜了，我没跟他讲这个，但是他给我一并弄好了。马自达的车呢，经常都说有很多的小毛病、小问题，其实这个我觉得问题都不大的，有小问题的话，就去店里面找出来把它搞好就行了。